你有没有发现这种情况？就是车辆开久了，方向莫名的就跑偏了，走烂路或者过减速带的时候，底盘还有咯噔咯噔的异响。很多车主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去检查了底盘，检查了球头，检查了摆臂腰套，都没有发现松旷，做了四轮定位，情况也没有得到改善。其实啊，出现这些问题，大部分都是方向机出现问题了。这个你要是去换总成，便宜的也得大几千，要是个豪车呀，没准就得要好几万。要是这种电子助力的转向机，那就更贵了。转向机如果只是出现了走烂路咯噔咯噔的异响，根本没有必要更换。今天呢，以这辆车为例，给大家讲讲问题出现在哪里。咱们的车呢，在打方向的时候，这个方向机里边它是有个齿轮和齿条的，打的时候它是跟着移动的，时间长了，这个齿条的润滑脂磨干了，转向机的齿条的压块就会磨损。如果异响了不及时维修，齿条也会跟着磨损。转向机的这些易损件磨损导致的走烂路异响是不需要更换这个转向机的，因为转向机上的大部分的配件呢都是好的。维修的话，需要从车上拆下这个转向机，解体开检查齿条，如果磨损了，单独更换一个齿条，更换齿条压块，把转向机所有的零件清洗干净，组装的时候呢，涂抹专用的润滑脂，按照标准的扭矩调整转向机，异响的问题就能得到解决。这么修省钱不说，关键是转向机还是原装的。好了，今天就分享这么多，爱拆技术点赞加关注。